안녕하세요. 연희입니다. 에어사 ですか? 데스네라. 데스네. 안녕하세요. 연희입니다. 에어사 ですね. 今天为什么我们会来Elsa的家？因为就是 非常刚好，我今天6月17号在澳门。 那昨天的话是这位冰雪奇缘公主的生日，她是6月16号生，那在上个礼拜就是我的生日，我是6月10号，所以我们两个生日差一个礼拜。那想说刚好我现在6月17号我来澳门玩，那我们两个就帮对方准备了一个就是像交换礼物的仪式这样子。那我们两个等一下就是。 进行的模式是这样子，我们会一人轮流拿出一项礼物，那我们等一下必须把我们就是收到的礼物现场使用在身上。那等我们礼物交换完之后呢，我们会念就是我们给对方的卡片，那卡片念完之后，我们就会穿着这一身劲装，然后去旁边的避风超市啦。我是没有送过人家那种很夸张的礼物，但是我收到非常傻眼的礼物。 就是我弟送我的生日礼物，就是照片后面贴10块钱的，我是不知道这是有什么意思啊，10块钱，而且最后他把10块钱拿走，所以几乎是就送我一张照片这样子。你大概也知道那一位是谁？知道，就从小霸凌你长大。好，那废话不多说呢，我们就快点来进行我们的礼物交换。那我的第一项礼物呢是这个，各位你们看这是什么？ 这是夏天非常适合出门穿戴的防晒小物，这个非常的适合你，因为我很怕你晒黑，欢迎你先戴在手上这样子。很讲哎，试用我觉得很适合你了。对，谢谢大家。好，那再来就是换你拿出你的第一个礼物，我先折一下，真的很有良心。 是这样，是怎样？呢，其实，在澳门，这是一个良心礼物。哦，这个那个什么棉花糖巧克力，这之前阵子我来之前就跟他说我想吃的棉花糖巧克力。那你下一个想拿好礼物还坏礼物？来一个好一点。啊，是一个樱花口味的香水。 因为呢，它哇，好少女啊！我的少女心爆发了，我的少女心爆发了。樱花口味的，有味道吗？好像有姨婆的味道。<笑>什么姨婆的味道啊？所以这个好礼物是你可以接受的，可以接受的。好，它的第二个礼物了。等一下，你要拿去超市。好，这个看了吗？还没，我先说一下，说明一下，这其实说这个夏天，我觉得大家都很适合，可能拿来做一些。 运动类的，你可以张开了。好，这是，<笑>这是给我健身的吗？是啊，你要看一下它的。这什么健？它的封面。这很狂哎！你的坏礼物都很弱哎，真的。那这个是坏礼物，所以你眼睛可以先闭上。那这个呢？因为我买这个原因是因为我觉得你四季都可以使用，冬暖夏凉。内裤哦。你眼睛先闭上。闭上。这个呢是冬天很保暖，然后遇到热水的时候也是很防烫的。来，眼睛请张开。 就是非常厉害的手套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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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眼睛了。好，纸内裤是吗？对，我觉得其实你送的坏礼物都不是坏礼物。我的这个是最后一样礼物，最后一样礼物，真的，我觉得这样，我其实是跟我妈一起去菜市场帮你逛的。我觉得你这个这是好还是坏？坏，但我觉得很好，其实是好的。这我穿得下吧？重点是这我穿得下吗？其实我穿得下，虽然已经饱了，就我那时候你穿已经很饱满了，然后你要我穿，跟你们讲没听。真的很，你看这什么意思？这什么三百壮士吧？你的这个礼物结束了吗？是的。这个呢，这个是帮助我们从小到大就是一直被人家嘲笑，然后这是帮助我们能够就是看到更宽的眼界。我今天就为他准备了双眼皮胶水，我要现场帮他粘一个双眼皮，所以来，我们现在靠近镜头一点。我从小都希望有一个双眼皮，这个的话我觉得是有助于你啊。二三，哇，这个哇，有哎，内双对不对？内双，我的梦想成真了，是，等一下，再一次，
眼睛要冲瞎了，不要喷口水啊！你给镜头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哇、哦，漂亮！这是什么？是眼睫毛，可以不用出来闹事。你可以睁开眼睛，是你平常很喜欢的一个牌子。Oh my god， 是什么？我好喜欢呢，这个很时尚，我觉得整体来说，其实艾迪达加上我的可能不知名品牌的一个手套，这就是一个新的时尚啊。还有加上你非常 fashion 的眼皮，对我跟你讲， 你全校焦点，你雷迪香香，我真的很有良心，我不是在骗哦，真的，真的我现在拿给你，但是包装很漂亮。因为是我妈包的，它还有一些小附件，一些小杯子，这个、好棒哦！这是自动榨果汁，对不对？对，来，我们现在收起来。哇，这个我真的非常好，还有一个，我觉得你整体就是很善良啊。当然了，超级无敌善良，而且他就是在我来这之前都一直在跟我警告说，他一定会让我很出糗。没想到我才是让他最出糗的人。他都还跟我妈在路上笑，你知道吗？你自己想象是不是？结果你有想象到你自己穿这样吗？没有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经过一番收拾呢，我们有就是一人最后准备了一封信给对方，他要先念给我听。好，开始，可以。谢谢你陪伴我成长。我没有兄弟姐妹在身边陪伴我，嗯，但是呢，有你们这些，亲朋好友，对，就其实一直陪伴着我，但其实越长越大，那大家其实都是有各自的方向。其实，在澳门呢，很想你们哦。啊，其实大了一岁，不管你是在工作上，在学业上，然后念的比写信还多，自己想。对，我是很专业的，我都希望你可以更加的努力，然后也希望你可以更往自己的目标去前进。然后我觉得说，我们在亲情或者是友谊会继续越来越好。对，是是，虽然希望你可以就是对我这个大概七岁的姐姐呢，老人家可以不要那么爱挂我电话这样。哦，谁挂谁？或是说跟我聊天聊到三秒睡着。所以我想谢谢你们这些家，不管是你或者是我在台湾的家人，其实我真的很想你们。谢谢你们疼爱，然后爱你啦。好，然后生日快乐。好，爱你，我也是。谢谢。那现在呢，我要来念我的信了。我的写的非常的多，但是呢，我没有什么 Happy Birthday 这种什么花花在上面，我没有。我就是写一个非常认真的那个内容 ，To Elsa 公主香婷。姐姐知道现在的你正是想发挥才能的年纪，也许你觉得你正在努力的充实自己，这是一件很好的事，我也非常的认同。但是当我们努力冲刺时，我们总是忘了身后一直在为我们阻挡外界任何干扰，保护着我们的家人。不是要责怪你，但是希望你能站在家人的心里跟角度想，有时候休息一下陪伴他们何尝不好呢？一个成功的人是必须做到双面都可以兼顾的。我还在学习，我相信你也还在学习，所以我相信你也一定可以。然后生日快乐！谢谢哦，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内心话。我们两个是非常嘛，应该说过度自我的人。双子座的人就是很沉浸在自己的世界。当你想做一件事的时候，你就会一直冲，然后你不会沉浸在里面，完全都。你不会去管到身边任何人，你甚至不会去考虑到他们的感受。但是当你事情做完，或者你受到挫折回来，你才会觉得说，哦，谢谢，就是当初为什么不听他们的，或者说，我们怎么没有去尊重他们，或者说去听取他们的意见，这样子。我也比你多活那么多年了，对不对？是，我也经历过了这些时刻。可能现在在你的阶段，你也遇上了那种的时刻，所以我希望说，以我的意见，然后我来给你这个。谏言吗？让你能够在之后也可以双面兼顾，然后越来越好。对，那现在呢？我们目前要前往超市了。我们现在在澳门的超市，然后我穿着他送我的这一身劲装，很漂亮。Oh my god！ 我们现在在超市就不要再闹了，因为我觉得我们会被人家骂。脸皮好痛。我们现在要去履行第二项任务，就是我必须要在那个塔斯广场，我必须要在那边用他刚刚送我的那个健身器材呢，做伏地挺身五下。你到底怎么？今天在这边。
结束了，恭喜你哦，真的。我刚刚做了那五下非常不到地的伏地挺身，对，我们现在要回家了，现在是澳门的时间12:30左右，快一点了，所以我们要快回家。那今天的影片希望你们会喜欢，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帮我按个赞，或是帮我留个言，让我们知道说你喜欢这影片哪个地方，或是说帮我订阅，帮我订阅我的频道，给我一个支持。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咯，安妞。